到底是要猜倒一个？黄昏知己满世界，我永远摆伫上后尾。昔日的雾摆甲遮精致，看你甲伊先拆倒一个？黄昏知己满世界，何时轮到我送的金杯？借问敢有人伫咧？敢有人住伫你的心肝底？我嘛是有情人探听过，原来你才知影咱是真输配。借问敢有人伫咧？敢有人住伫你的心肝底？免惊歹势，也免敲电话，爱我就甲阮斗阵饮二杯。妈呀，想袂到咱竟然阁有缘会当见面，真正足好诶！好你一个好汉子啊，林丹子，你甲恁做某听好势哦、喔！我甲你讲啊，伫个五百年前哦、喔，你甲我放生的时阵哦、喔，我著甲你哦、喔，缠无甲做无了、喔。五百年无见啊，你的个性也是拢无改变。妈呀，你过得好无？我好也是唔好，拢甲你无伫代啦。我，哦，原来阮家江水啊，就是去互恁家迄个死查某鬼仔招去的。哦，林汉子，你的心肝哪会这么恶毒啊？哦，原本吼，我搁伫个烦恼新郎的礼品，即摆知影是你的后代，我就放心嘛。啊，咱嘛算是继续，咱未完成的经验。谁跟你有经验啊？你？因两个哦，这亲事哦，我是永远无可能承认啦。是讲哦，我今感谢天公伯啊，会当让我直接拄到你啦。你甲我放下一笔账，我搁袂甲你算。今仔日哦，我一定要甲你拍到魂飞魄散。来啊！来啊！你啥物歹出手啊？你是看阿无？我无迄个意思，我无法力啦！我管下你有法力还是无法力啦，非礼哦！我今日就是要让你好看。阿贵生，这一千块你已经提起还较少，以后唔通去博啊！江水啊，拢是阿姐对不起你啊！我怎怎，我以后整个无叫，整个无叫。我知我知，先甲收起来，哈。稍等一下啦，我检查一下。谁知道这银票是真还是假的？小翠，你莫白讲话。是啦，小翠，这张银票是我拄只才要钱庄领出来。搁再讲，我摕假银票，可能是要创啥？小翠，敢是你叫的啊？小翠。啊，歹势啦！林姑娘，以后我江水啊，就拜托你照顾。啊，无啦，拢是江水一直照顾啊。啊，请坐，饮茶啦。阿爸，袂用的啦，谁知影这茶是毋是毒啊？我哪有可能下毒啦？以后咱就是亲情，爱常常往来。拜托一下。你是好嫁人的千金大小姐呢，哼，连翁婿拢会当用买啊！像你这款未见晓的人吼，无啥物好往来啦。小翠呀，你都要出来。翠，你放手，你放手啦！我问你，谁让你要为难明玉？我替你感觉委屈呢，你颠倒搞我骂，我跟你讲啦，从今以后吼，我只要看到迄颗林明玉吼，面相拢袂上好看，你家己上好有心理准备。你误会啊啦！误会，搁六岁嘞，伊是靠自家己有钱吼，才咧欺负你啦。我已经答应明玉，袂用讲出契约的代志。啊，不过小翠误解这么深，若无甲伊讲好清楚，以后一定找明玉的麻烦。小翠，我跟你讲一件代志，不过你也答应我，
以后绝对袂用阁伤害朋友。我唔敢保证，若无，你讲看卖啊。其实，我甲明耀的婚姻只是客用尔，只要等伊完全接手领台事业，阮两个就离缘。你讲的是真还是假啊？当然嘛是真的，因为明耀伊无想要嫁予因表兄，我阁需要钱，所以阮两个就约束互相斗相共。这件代志除了阮两个以外，敢若你知影，所以千万唔通讲出。安尼，你是安怎要甲我讲？因为我无想要让你因为误会做出伤害家己的代志。原来江水兄的心内有我。江水兄，我就知影你对我上好啊。这个唔正经，原来是一个爱情骗子哦。凭你讲功夫，想要教我读，俺家仔我拢计划好啊，想要得到人家的财产，卖小心。原来是这支铁钉啊，顶上失坏，然后插在我的香炉，我才会无法得。哇，啊，唔得好你家仔哦，我未吃到恁家的香火，啊，若无，我甲阮家的江水啊，都去让你带衰啦。要是讲。其实是你想要对付我哈？哦，你这个恶毒的大汉子哈，你把我放出来准多少？你这么贱人，搁想要害我？我无心痛，咩来知你甲江水做伙来啦？听啦听。嘛对啦，是讲哦，迄家仔发现了早嘞，啊那无真正是出大代志啊！今日代志你莫计较。那呢？那两间呢？是不是调查头？阮家的公妈牌是安怎伫遮？哦，我看到你的包袱啊，内底有公妈牌。虽然你给阮家借，啊，不过嘛袂当害恁家的公妈无人牌啊。啊，不过上侪公妈袂用安尼牌，真可能就是因为公妈无欢喜，所以咱厝的才变作安尼。别想那多啦，可能是有猫仔走入来，等一下我叫下脚手人来处理一下就好啊。江水啊！啊，带了来灌洗未？哎呦，啊恁来搁穿这条旧衫啦，面玉啊，啊恁唔着爱带去买几领新衫嘞，唔只有迄条高雅款。进去，进去，进去买。去买，去买，去买，先买两束啊！进去买，进去买。阿爸，你有啥物替因制造机会啊？啊，点点啦。原来是你啊！阮林家对你遮好，你煞稳中求暴，用这么恶毒的法术来对我，我真正就想要来报仇。哎呦啊！我来把你恢复。能够死这里！哎呀哎呀！阿爸，是不是鬼啊？可能是哦，紧来紧来紧来走！哼！内底已经哦，来来来，内底遐哦，甲跳起就好啊！哦，哎来来来，慢慢行慢慢行，好，慢慢来慢慢来，对，后边有紧吗？江水，来啉一挂茶休困去。这是你来林家以后吼，头一杯过手的茶，你看来。这杯茶足好啉的，一定会替咱赚袂少钱。你是囡仔，林家安尼。小林家，我替你送哥哥来啊。哦，就脆蛋。哎。是江水的杯啊，是啊，我有啥物问题？啊，阮两个吼是自细汉做伙大汉的呢。阮之前食物件啊，拢是安尼，你一嘴，我一嘴。小翠，你莫伫遐乌白讲。我哪有乌白讲啊？哎，咱之前搁困在一张眠床呢。
江水，我喉咙淡薄不爽快，我先回去休息。明玉，明玉，总算是走了吼。江水啊，我有早餐要给你吃。小水，明玉是你的大嫂，你以后不用再对伊安尼啊，听到无？江水兄，你熟识我，比熟识伊佫较久呢。你竟然为着伊搞我妹，哼！这两个人哦，应该是冤家啊啦！冤呐！我得哦，等你看好戏。你哪会转啊？你人无爽快，我哪有心情顾店？有啊，无代志啊。明玉，小翠自细汉到做伙大汉，阮两个人就亲像是兄妹仔共款，所以有当初啊讲话会较无斩斩，你莫甲伊计较好无？咱只是契约的婚姻，你毋免甲我解释。我只是想讲，予你了解一下。看来是我自作多情啊！明玉只是把这件婚事当作客用尔。江翠只是跟我斗相共尔，这门亲事本来就是假。明玉，你袂当阁认真落去，啊，若无失望的就会是你。这两个一看啊，知影哦，迄心内拢有情绪，煞唔肯讲出。对。你有叫啥人做嘛？哎呦，你话大声在创啥？你想怎啊？咱阁有代志还袂处理，对我来。这两个人到底是咧搬倒一出的哈？啊，一个还好，啊，一个还阁，哎呀，真正啥拢无呢。明玉，你来看。你看，我拢摆好啊。恁林家是主位，所以放伫个凉平；阮客家放伫个好平，中爱用七寸洋线甲隔互开，安尼就无问题啊。那安尼，为什么有两个香炉？因为咱摆的是香供嘛，所以不管香炉还是贡品，拢爱准备香粉，安尼两边才袂冤家。我拢唔知影，原来有这么侪规矩。江翠，你哪会捌这么侪啊？因为我自细汉的时阵，厝下就无好过，爸母又搁走了早，所以不管什么代志，拢爱学一挂，才袂去用骗。以后有我在，袂搁让你艰苦啊。发生什么代志？哪乱干的呀？高爷，那你进的这批是什么地米啦？你甲看，乡亲大家拢啉啊，足无欢喜啦。啊，不是我伫咧讲你，啊，你若唔捌哦，你去问我，或者是阮进步啊。你甲看，即马你不健康的，饮起地种的名声哦，拢你败掉去啊啦。无可能，这批地米我拢唔养过。我你看。你上奥地话新地啊，阿爸，我跟你讲对吗？我无。明玉啊，这是恁翁领出来代志，你家己去收煞。你若处理无好，林记地庄是会倒哈。阿姑，卖阁讲啊，即摆马上哦，替一号人啊，迄有问题的地皮马上封起，卖阁卖啊。等代志查清楚再阁讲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明玉啊。这个代志有伤大条啦，应该甲柯光水赶出去。这是你做主还是我做主啊？
阿姑，就叫我阿姨出去走。哦。啊，各位乡亲啊，有买到这批地皮的人，跟我入来，退钱给您。来来来，退钱退钱。这批地票真正用掉包啊！你哪会知影？因为只要是我经手的地票，顶悬我拢写一字水来做记号，啊，不过卖出的顶悬无记号。有材料做这款代志的，一定是咱店里的人。所以你即马想的，应该跟我同款。啊，不过即马那无证据啊。若是无证据，咱就把证据找出来。阿两脚目。要胖，做这款代志一定有线索。我拍算要来查这一年的账。那安尼，我陪你做伙调查。啊，不过即马天色已经暗啊，也是爱有人顾厝较好。你先回去休困。安尼嘛好啊，你若是有啥物需要，就做你吩咐阿姑。我先回去，叫进步替你传案等。朋友，千万唔通，咱即马要特别注意。以后不管是食的，还是啉的。咱拢家己准备较好。嘛对，经过这件代志，我已经唔敢阁相信伊啦。那呢，我先回去替你准备。会记的，还未找到证据之前，千万唔通打草惊蛇。妈，你要伫个校服伫遮啦。多谢。我感觉足奇怪呢，啊明明是你进的地米出问题，啊甲这旧年的酵母啊是有啥物关系啊？江水，先休困一下啦，饭食了再搁查，这我家己做的哦。不要啊，啊都误会啊，体力袂遐好啊，我先回来休困。嗯，好啊。那无，你先回去休困。啊，好啦。来，咱来吃饭。嗯。明玉，你煮的菜是真好吃。你知不知啊？我拄只查小宝，第一本落花查到问题啊。发生什么代志？我哪在遮？大夫，伊到底是安怎？伊中毒这么深，可能剩一口气尔。中毒？不可能！大夫，我拜托你，你一定要救伊！我拜托你。真歹势，伊的毒性已经进入五脏六腑，我嘛无能为力。明玉，我无死，我伫遮。明玉，明明叫，你这歹死的查某，手遭江水兄，佮下都佮害死。我无，你佮讲你无。小心！无老板拢已经甲我讲啊，伊讲江水兄伫食你煮的物件，伊就会中毒的啦。伊是我的红仔。我是安怎要害伊？你莫叫是我唔知影啦！你的婚约拢是假的啦！你这歹心的查某，到底是想要创啥？我是真正就爱讲嘴，你变安尼，我跟你讲，我心疼。原来伊爱我。讲嘴啊！
伊死了就完了呗，我一定要替伊报仇，我一定要替伊报仇啦！你要来死，你莫害到伊搁在喘气，你赶紧出去，慢点卡来遐，出去出去，你赶紧出去，你赶紧出去啦！好，我跟你甲全村的人讲，你这个太杂毛的贱面包。刚子，你年纪大了吧？朋友，我伫遮，不管我想什么代志，我拢袂离开你。人咧讲，一人一家代，公妈随人猜。但是你敢有听过相信公妈？谁那公妈会相信呢？而且听讲，那是子孙无拜好，就会出代志。啊，咱古早时代吼，啊，这个传统农业社会，因为吼啊人力较无够，所以呢吼，一般拢有一挂这个吼啊红椒，啊是吼来改革。啊，这个祖先呢为拢会带这个噪音呢吼啊地球后过去，所以吼一直咱这个吼啊后代子孙吼拢会拜这个相氏祖先。啊，相氏祖先呢那共同啊来庇荫吼咱的这个子孙，子孙就会大好。啊，那是吼这个相氏的祖先来烧抢子孙，就可能影响到咱这个后代子孙，就非常的不好。对相平的公妈来讲，因重视的只是子孙的心意。只要子孙有尊重的态度，诚心祭拜，相信就会当得到公妈双倍福分。庙口的小巷，干妈店内面，问我心爱的春娇伊，我足怀念少年时，初恋甜甜的阿婆阿水。我天生就浪漫，情怀细腻，感谢有你陪阮身边。你深情的细蜜露有少年开，海干那头洗一遍。咱的梦，船桥爱随意。人生行到百花时。你缓缓步履，做我抹袂去你的水。你是我歹歹的歹歹的思啊思相依，你的脾气有天生的孤僻。